二 show 嘅全新節目而家 busking，我係大家主持人心心，我叫 Paco。喂，我係阿 Ken。甜蜜那陣時，關掛日子，總講到太淚眼。誰料情感無常，這假設太簡單。我哋呢個時候呢，就唱觀眾點嘅繁星啦。誰都可發光，只要找對地方，誰人都可發光，讓我熱情依然未乾。佢唱嘅係到此為止，啱啱好似見到有人留言都話想聽。我再沒勇氣向你講舊事，沒有勇氣相愛另一次，為你將睡眠忘記，通宵傾談，但已經頓成往事。